命也很值钱。我一介水匪能值什么钱？值得我这个太子一世相护。看人间烟火，心上求不得，这一程一程恍如一朝暮，纵天下轻浮，来世再相互，一生一诺，情深又怎能不负。满天的烟霞照成夜幕，我等你十年了，还是把你等来了，你快好起来了。太子殿下，任大人，任大人，太子殿下，任大人，殿下，殿下，安乐姐，殿下，任大人，殿下，殿下，结果如何？报告。西北方向方圆二十里内没有找到。报。东南方向二十里内也没有找到，继续找。是。小公子好几天没睡了，不如歇息一会儿，我来顶着。找不到他了，我怎么歇息都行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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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文叔。鱼。公主，你找到他们了吗？没有，你呢？我也没有。这附近布满荆棘，没有一丝活人的痕迹。他们或许被困在某处，不然便是。不，他们不会死的，不会的。我也不想。但即便他们现在还活着，荒山野岭，到处危机四伏，我们晚一日找到，希望便少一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这就去找他们。小公子，殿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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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行了，你也活得好好的，唯有王妃我一番辛苦救了你。你的身体？我的身体没事，而且这不是也得到了太子殿下投怀送抱吗？也算赚了。怎么把自己的衣服脱下来给我了？你这身娇肉贵的，若是冻坏了，还得让我再守你几日。我已经好的差不多了。也是，毕竟你是皇室的太子，就连阎王都不敢收你。怕什么？不是有你拉着我吗？何止有我拉着你啊，还有这大晋的江山，还有我任阿乐的三万水师，谁敢带你走？然了，你的命也很值钱。我一介水匪能值什么钱？值得我这个太子一世相护。好了，你再歇息会儿，我去给你找点吃的。然了，你的命也很值钱，值得我这个太子一世相护。眼下在这荒野，我何须多想，只要此刻开心便好。